现在去周围活路，大家想的平安啦，马拉大的开个花是因为开个火起来，那他去买看的咖啡豆，西北豆，去地拉是他，但是我还不晓得，多少个才是做到现在的样子。Jadi doa bagi dirimu yang kita tahu juga tak galau.